可是要重启，你知道要花多少钱吗？多少时间吗？你有问过新北市的侯市长，他同不同意吗？总统蔡英文一开口发问，职工能源政策重点，因为韩国瑜多次批评民进党主张的非核家园，更强调要重启核四。不过重启核四要花多少钱呢？韩国瑜有先问过新北大家长侯友宜的意见吗？我保证，核五、核六、核七、核八不会盖在我家，也不会盖在你家。蔡英文问 A， 韩国瑜自顾自回答 B， 没说清楚重启核四具体作为，反而扯出核五到核八，不盖这也不盖那，却也没说要盖的话盖在哪。我们能源政策非常清楚，如果人民同意安全没问题，我一定会重启核四。我再说一遍，没有模糊空间，没有核安，没有核电，那核废料到底要怎么样处理，这都是一个关键性的问题。尤其新北市面对核废料、核气、核闯，也请中央能够来告诉我们怎么样做会比较好。至于韩国瑜说，连德国环境部长都在思考放弃核能是对还错。对此，德国在台协会发文强调，2022年将全面废核，政策不变。参考邻近国家日本，也有24部核电机组除役。韩阵营能源政策想重启老旧电厂，还得有安全考量。三新闻陈俊是书明投的。我相信你现在去找这个德国相关的人，你会看到有韩粉啊去出征人家或干嘛，我觉得这都 OK 啦，各自表达意见。韩粉出征我们来看一下哈，就在这个德国在台协会的脸书下面，然后他们就留言，这个留言应该是突破他们有史以来最多的一次吧，分享1800多次，这个应该还在增加当中哈。然后呢，留言有700多则，我们来看，好，这里面呢这个网友哈他说。好啊，你们这个可不可以来一个影片或是正式的声明，以示说你这是架杠哎，好，不是说有人突然来这个什么侵入你们的管理员还是怎么样，否则小编你这样吼，我们不相信，好，他还是觉得不相信。那有人就说你去 Google 是不会哦，然后接着呢就说你们是不是一个什么样的附水组织啊？为什么这么可疑？想要浑水摸鱼吗？官方要有官方的样子。就是说德国在台协会的脸书他也有蓝勾勾，但是他们不相信哦，然后韩粉出征在这里面有跟人家唇枪舌战的。我觉得不管是什么粉或怎么样，那是你个人表达，因为你们没有要选举嘛，好，就是你们不是要竞争国家的领导人的这样的一个职务。可是你刚刚特别会问到，主持人刚刚会特别问到说，为什么韩市长他所接收到的这个讯息，韩市长自己本人了不了解我不清楚，但是呢他的幕僚应不应该给他资讯，我认为这是他必须幕僚要做的。所以韩市长在这个所谓的辩论会上面所提到的这个数据，后来被人家自己有蓝勾勾的脸书的这个官方出来跟你打脸，他的粉怎么回答我都觉得 OK 啦，因为就是粉嘛，粉要护他或怎么样。其实网络上有很多的留言跟批评，他搞不好根本批评的人也搞不清楚状况，就先骂个两句，他也觉得很爽。我觉得德国在台协会会有特殊的压力要求他们要发这一篇脸书文吗？我觉得如果是有受到压力的话，我想德国这样子的国家，他们应该感到非常的受辱才对哦，他们大可就是表达出他们去受辱。可是就像刚刚大家也说了，其实蔡英文是不是被架空，好，这个东西会被矛盾的引用，对不对？如果感觉到他们蓝营有受挫的时候，就说蔡英文是，我记得他之前说他如果当选的话，几年他就会全面的任用考试委员、监察委员，就全部都会归他管，他会变成一个威力无比，很像女魔头那样的说法，超级大总统。对，然后后来辩论会说他是架空。那至于其实我刚刚在想说那个核五到核八哈，大家如果仔细听的话，在之前的辩论会，其实蔡总统有讲到说，这个韩国瑜在讲重启核四的那个计算完全没有数据的根据。如果照他那样子估计的话，不但要核四，未来可能还要用到核五，甚至核六。其实是蔡总统有讲出这样的话。然后我觉得韩国瑜他常常在反驳一个话的时候，他就不听人家在跟他讨论的事情啊，然后他就是抓住情绪性的东西，因为可能他觉得说，蔡总统这样提，就是是不是在告诉民众说，那还不是只有一个核四哦，你们就可以很高兴的在那边以核养绿，不是这样，我们会有更多更危险的核能未爆弹，是这样子的东西。所以他就抓住这点情绪，告诉你说，通通不会盖在你家我家。我觉得这里我就很想讲，因为大家可以看刚刚郑浩说他的盖牌，对不对？反正就是逆我者亡嘛，所以
不是民调不是有利于他的，他就不信这个民调。然后你们电视台不是支持他，不是报他很潇洒很棒的，他就把你们盖掉。所以很简单一件事，你家我家他家这个论述，只要不顺他的人的家都叫他家。所以我们这边的人的家都是他可以盖核电厂的地方，因为如果我们不是支持他的，那就不算他自己人，就不是你家，不是我家，我们通通是他者。我觉得这是我们民主社会最害怕的事情。可是现在竟然很多人还在支持这样子的东西。Thank you.